大家好，我是幸福掌门人，今天分享的议题为打鼾伴侣让你夜夜难眠，换个新关系试试吧。知名睡眠科学家表示，因伴侣打鼾而分开睡觉可能会改善人们的关系，而不是一触结束。根据牛津大学的昼夜节律神经科学教授、鲁菲尔德眼科实验室主任罗素福斯特的说法，夫妻们分开睡觉可以进入一段新关系的开始。在这段关系中，他们能够休息得很好，而且理想情况下更快乐。福斯特表示，耳塞不是唯一解决打鼾伴侣的方法，可以尝试分房睡觉，这将是一段新关系的开始。在这段关系中，彼此两个人都更快乐，更能回应对方，更不冲动，更不易怒。但福斯特表示，重要的是要去看医生，以确保打鼾者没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，这是打鼾的最常见原因。